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磊哥为大家带来一道新上的课堂——鬼城丰都麻辣鸡的制作教程，选用淘汰的蛋鸡制作。这道菜品在重庆、成都卖的非常火，口味麻辣鲜香，制作比例精准到颗，是一道地道的成都、重庆的美食。这道产品可以摆摊售卖。可以夫妻创业，适合于面馆、酒店等各种店面售卖。视频的链接中包括红油的制作、油辣子的制作、调料的配比，全部可以量化生产。这是我们调制麻辣鸡的汁儿，比例精准到颗。这碗汁可以拌制猪手、牛肉，所有麻辣类的菜品都可以。这是我们的出品，把和好的鸡儿剁成块，适合青菜垫底儿。把调好的汁儿加入鸡块中，给它拌制均匀，放在我们准备好的青菜的上面，吃起来麻辣鲜香，肉质紧实，点缀花生米、香菜上菜即可。需要的朋友可以放心学习，感谢大家。